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两个就是老大大的同学了。你是想要把我同学都吓跑？我好像真的喜欢上一个人了。他们三个是我们高二乙班刚转来的插班生。他是不是没有那么喜欢我？通常这种台词是求婚的时候才会讲。求婚台词？你现在连调子都不行，说话小心一点，不要再让身边的人惹祸上身。每周一至周五晚间八点，机智校园生活，青春万岁。